脸上、头上贴着感测器，密密麻麻的电线连接到接收仪器上。病友正在接受睡眠呼吸障碍表现形式分析，借由门诊的这个问诊呢，能够再来就是选择，这个病人他是不是需要接受这样的一个睡眠检查？那这些检查做出来以后呢，我们再借由我们整个晚上的这些睡眠数据的这些分析呢，然后再来跟病人解释呢，他所需要治疗的这个方向。医师表示，睡眠呼吸障碍是很常见的问题，盛行率约15%，60岁以上比例更高达1半以上，容易造成心血管、脑血管、内分泌、代谢等等问题。医院因此成立睡眠呼吸障碍照护中心，整合的多专科，包括胸腔内科、耳鼻喉科、牙科、神经内外科等等，一起来服务这些病人。结果出来以后，再来就会帮他安排后续的治疗，比如说他要接受正压呼吸器的治疗，或是呢，我们请耳鼻喉科的专科医师、专业的医师呢，帮他做手术的评估，或是呢，有些患者呢，他进行这个止鼾牙套的制作。医院也提供自费居家睡眠呼吸中止症与睡眠品质检测，让不想到医院检查的患者在家自行操作，再经由睡眠云端串接分析获得结果，协助改善睡眠品质。新唐人亚太电视邱天喜台湾台中采访报道。